喜欢这个地方。我在上面还去逛来不及了。啊，好棒！以后我的家就会这样子，那也很美。也在，不然因为手上点一下子，就是这样子啊。我之前吃啊，我有吃过啊，它好像就是搞下水，因为那时候长龙航空，我也太幸运了，可以拍到飞机。刚好可以拍过。你好乖哦，天使宝宝。大家都说你很乖哦，招财。你很乖。